最近，澳洲做了一个全球瞩目的决定，16岁以下的青少年将禁止使用社群软体。这个法规的目标很明确，保护孩子免于网络霸凌、线上性骚扰以及各种可能对心理健康有害的内容。想象一下，家长们常常焦虑地看着孩子的手机荧幕，不知道他们在滑什么，跟谁互动。澳洲政府讲得很明白，为了孩子的身心健康，我们要重新找回真实生活的感受，而不是让青春被荧幕掌控。但这样的禁令也引发了热烈的讨论。有些青少年认为社群媒体不只是娱乐，它也是他们与朋友沟通的方式。也有人指出，孩子们总是有办法钻漏洞，例如转向还没被管制的平台，或利用家长允许的方式继续使用。这就像40年前，如果父母说不能打电话给朋友，当时的青少年也会想办法联络，沟通的需求始终存在。我们再把视角拉回台湾，许多家长对孩子使用手机的焦虑同样真实存在。每天放学后，孩子滑手机、看影片、玩游戏，有些甚至连吃饭都低头。那么，我们应该怎么做，才能让孩子既能使用科技，又不被社群软体伤害呢？首先，我们要了解，社群软体本身不是基本科技，它更像是一种娱乐产品。科技专家指出，这些平台的设计初衷是抓住你的注意力，让你上瘾，同时收集个人资料，用于商业目的。换句话说，滑社群媒体的行为就像不停玩夹娃娃机，你以为只是小小娱乐，但实际上是在悄悄消耗你的专注力和时间，这对孩子的影响尤其大。研究发现，如果孩子长时间一直被讯息、通知打断注意力，或是频繁滑手机，他们的大脑就很难专心思考，甚至可能影响专注力和深度思考的能力。换句话说，孩子可能无法长时间投入学习、创作或其他需要专注的活动，而这正是未来竞争力的重要基础。心理健康方面，社群媒体也有明显影响。孩子们经常看到朋友精心挑选、修饰过的生活，容易产生自我比较，感觉不足或孤单，甚至增加焦虑和忧郁的风险。澳洲悲剧案例中，有些青少年因网络霸凌而承受巨大压力，甚至造成生命伤害。这提醒我们，科技带来的便利，同时也可能是危险源。那么，没有社群软体的生活会是什么样子呢？许多成年人实际经验告诉我们，最初的几周可能不习惯，甚至焦虑，好像少了什么东西。但过一段时间后，你会发现生活可以更专注、更充实，也更平静。工作上，你可以专心完成任务，效率提升；生活中，你可以有更多时间阅读、运动、与家人互动。简单来说，不用社群软体，也不代表孤单或落伍，而是另一种更健康的生活方式。对台湾家长而言，我们可以思考几个策略。第一，与孩子讨论社群媒体的利与弊，让他们了解沉迷背后的心理与专注力影响。第二，订立合理规范，例如每天使用时间限制或指定无手机时间，共同建立健康习惯。第三，提供替代方案，鼓励孩子参与课外活动、运动、阅读或其他兴趣，让生活有多重乐趣，而不只依赖荧幕。最后，我想提醒各位，社群软体不是绝对的敌人，但它确实需要我们谨慎管理。无论是澳洲的政策，还是我们自己家庭的规范，核心都是为了孩子的身心健康。欢迎在留言区分享，你如何看待孩子使用手机与社群软体的问题，让我们一起找到更好的解决方式。